按照北京的房价来算，它在我们家占地面积价值都要超过10万块钱了。前几天收到一个快递啊，是这么大的一个双人蝴蝶椅，本来想扔掉算了，也不知道多少钱。不过呢，又舍不得扔，因为你不管是坐着还是躺着，实在是太舒服了。要是携带呢也很方便。那怎么办呢？咱这实力啊实在是不允许，买不起能放2个沙发的大房子。仔细想了想，干脆不如把家里的旧沙发给扔了，又大又脏的，用这个双人躺椅出去玩的时候带着，回来就放客厅。思路这么一转变呢，突然我觉得这把椅子还有点香呢。这价格呀不到600块钱，你去家居市场买2手沙发估计都买不到。转头拿这600块钱买露营装备，你却能得到一个足足124公分宽的双人椅。和家里这沙发呀，我还真仔细做了对比，家里的沙发舒适度呢，大多是取决于靠背、靠垫、两侧扶手的厚度和材料决定的。想要做的舒服呢，就要做到更大更厚，占地面积自然就很大了，材料填充物也很多。考虑到造型设计的原因呢，靠背一般比较短，很难给到头部一个特别舒服的支撑，所以我这个双人椅不仅坐着舒服，还帮我省了不少空间，把自己喜欢的装备都布置到客厅，氛围一下子就拿捏住了。然后我还特别建议单身有想法的男生买这把椅子，带小姐出去露营啊，2个人坐在一起，自然就有点亲密感，能相互慵懒的靠在一块儿。当然，这种亲密感可不是单单说软就能做到的，它里面填充了280克的定情棉，给了你足够支撑的同时，还保证了坐感柔软舒适、松弛有度。信我的，小姐姐一定很喜欢这种有分寸的呵护，最高272公斤的程度，放心吃吧，朋友们。